各位乡亲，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3月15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柯兴竹。新闻一开始来关心今日的新闻重点。咱的邦交国洪都拉斯总统卡斯楚伫昨昏推特顶头宣布，伊已经指示因的外交部长去甲中国建交。花莲秀林乡的代表赖伟雄啉酒赛车弄到人，佫无停，已经互警方移送法办。偏要关国民党籍的议长刘丹昭玲，洪检举涉嫌收乌西，法院裁定收押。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咱的邦交国洪都拉斯。洪都拉斯总统卡斯楚昨昏伫推特顶头是宣布讲，伊已经指示因的外交部长去甲中国建交。即马咱两国关系有可能会出现变化。咱副总统赖清德伫去年佫捌亲身去参加卡斯楚的就职典礼。外交部表示，咱已经有去表达关心，嘛呼吁洪都拉斯爱谨慎，唔通互中国骗去。con el pueblo de Taiwán por el respaldo, por el apoyo que nos ha brindado siempre. Hemos trabajado durante muchos años de la mano y esperamos mantener esta relación. 2022年1月，洪都拉斯新任总统卡斯楚上任，副总统赖清德亲身出席。卡斯楚表示，希望能够永继续维持邦谊。事隔一年，2023年3月14日，卡斯楚就伫推特宣布，已经指示洪都拉斯外交部长雷希纳处理甲中国建立正式关系代志。这代表伊决心遵守政府计划，而且甲世界各国斗阵自由扩大边界。卡斯楚总统在竞选的时候曾经表达过，要做别种选择但这个事情已经圆满解决了。卡斯楚是洪都拉斯史上第一位女总统，伊伫竞选期间就表示，若当选会马上开启甲中国外交甲贸易关系。后来美国副总统贺锦丽甲赖清德拢参加就职典礼，台湾各省快台起祭，万国生变规矩，有靠登河。外交部已掌握讯息，并已向洪国政府表达严正关切，请洪方认真审慎考虑，切勿落入中国圈套，做出损及台洪多年友谊的错误决定。那是可以回答清楚吗？可以讲一下吗？等一下。外交部强调，台湾是友邦进行可靠的合作友伴，中国并无真心真意推展合作。洪都拉斯驻台大使也伫11点去外交部。目前台湾只剩14个邦交国，根据了解，台洪双方也伫一个沟通当中。洪国也无明确表示要甲台湾断交。记者综合报道。那民进党内总统初选已经开始啊！民进党的主席嘛是副总统的赖清德，早起就亲身去党中央完成登记。赖清德是强调讲，希望大家给伊一个机会带领国家，甲国人同齐拼经济，维护民主，强化国防，保护和平。此时此刻，我们都是台湾队，让我们一起加油，让台湾成为民主世界的 MVP。手提拳头大声欢喜咧喊讲 Team 台湾，身兼民进党主席的副总统赖清德，15日早起伫个前屏东县县长潘明安陪同，亲身去中央党部来交新台币500万的保证金，要登记参与总统初选。伊全程拢是笑眯眯，并且伫完成手续了后发表简短的谈话。请给我机会，带领国家。团结国人，一起拼经济、护民主、强国防、保和平。面对中国耍咧文攻武吓，赖清德强调讲，咱台湾都爱团结一致，才会当互台湾大箍背来坚持守住这个民主的阵容，安尼才有法度确保台湾的安全。不二个，搁伫个较早，洪都拉斯总统卡斯楚搁伫个推特发文讲，已经有指示外交部长处理甲中国建立正式关系的事态，安尼嘛，互台湾甲洪都拉斯的这个邦交来出现变数，这个时间点会使讲是真敏感。副总统怎么看洪都拉斯可能跟台湾断交？这个是中国在挖墙脚啊！根据民进党通过初选的时程，3月13至3月17来做总统初选领表甲登记。若是讲有同业来竞选，赖清德上紧会伫个3月17确定来出线。不过，若是有其他的人来登记，就要等到4月初10初选民调结束了后，才会较清楚。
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花莲秀林乡的代表赖伟雄，昨昏赛车去弄到一个负责人，伊无停车，无落来看，随选去。警方按照车牌找到人，对伊做酒测，结果是超过标准。啉酒赛车弄到人，阁无停，即马已经互警方移送法办。若伊真正是教袂乖，因为之前已经有2届啉酒赛车记录。为秀林乡民乡路的监视器画面，因看到一台深色的修路车伫路边弄到一个妇人倒涂骹了后，车先停止，然后加速离开。沿路个摇摇摆摆，民众报案将受伤人送去病院。他们没有当下停车，是停在前面那边，停了大概2秒，然后又直接慢慢开下去。那个有受伤情况怎么样？脚有缝针。这车祸发生在14早起，逃走的驾驶是现今秀林乡大会代表赖伟雄。警方找到伊的时阵，伊躲伫有丧事的一个客家咧困。大会分局乡大会主席嘅朋友拢来关心，佮组织媒体。赖男的酒测值为每公升1.24毫克，高女的酒测值则为0。那本案依公共危险罪、酒驾肇事致人受伤逃逸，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侦办。根据警方资料，420人捌伫103年酒后赛车造成机车技术重伤，111年佮因为酒后赛车被掠、吊销驾照，毋过有还甲无照上路。106人佮逃走，虽然受伤的妇人人无生命危险，毋过地方民众讲，420人根本拢无悔意。记者综合报道。金门二大岛有一个兵仔失踪，目前已经确定讲伊人伫中国。国防部长邱国正早起是去立法院做专案报告，针对报告的内容内底，讲军方的枪支、救生衫拢无减，数量拢对。也毋过根据了解，这个姓陈的阿兵哥是有穿救生衫，安尼伊的救生衫是安怎来的？邱国正表示，这部分爱搁调查。金门二大岛姓陈的上兵失去联络，目前人伫中国。国防部长邱国正15去立法院做专案报告。陆军报告指出，这个姓陈的上兵，找到早起6点50分，点名无够，通知全队清查，协请海巡署找人，嘛透过2方协同执法管道来斗找。陆委会伫查查，知影这个兵仔已经伫中国。13对外证实，这个姓陈的上兵已经符合发布通缉令的条件。宪兵甲金门地检署嘛同伫了解，针对这个案件，拓小做国安议题引起讨论。邱国正强调讲，伊正做国军的大家长，伊是袂下提责任。跟各位保证，目前虽然军机案件有发生，部长不推脱，这的确是我们需要强化的地方，但目前还不至于会影响到我们整体国军的心理。得到讯息都是透过电视上面讲的，我们也没有真实的讯息，我们也不是很清楚啊。成年人呢，我能对他说什么？该面对就面对嘛，就只能如此而已啊。陆军报告显示，枪械弹药甲救生衫并无减少。这个姓陈的上兵是安怎摕到这个救生衫？邱国正表示，这个部分要爱追查，因为后续的精进作为，包括针对财务、感情、信心等等来加强过滤。若是发现有各样，会随甲调离开离岛。因为民众党立委邱成远烦恼这个姓陈的上兵会加做中国操作统战的手段。另外，邱国正讲，无排除这个兵仔会去互对方利用，针对无甲官兵照顾好势或是咧，毋过袂甲部队紧急遣刷走。国军也担忧就这个，因为他人在他手上，他们要怎么讲，我不能够预定讲他可能会丑化，可能会怎么样，我都不知道，所以我们要严阵以待。所以我就不让这一位上兵露面，全部都由他官方的说辞来代表。委员所讲的所关心的，绝对不排除。两花情势敏感，拄好拄到总统蔡英文要出访。国安局指出，无排除中国利用二次加工，扭曲这个姓陈士兵去兑换的动机，分化民心，会持续收集相关的资讯，掌握证据。记者综合报道。即摆咱各地拢有推出在理坐的交通月票，台中市市区的月票是掠299块，也毋过无包括代替，所以就袂当坐火车。若高雄市内的月票，通坐火车嘛通坐渡船。台中市长卢秀燕就批评讲，中央的补助标准无共，伊无法度接受。也毋过交通部是表示，这方案拢是地方家己规划的，中央并无限制。台中市府最近推出市区交通月票，一个月299块，和高雄市399比起来虽然较俗，不过台中月票并无包括代替在内，民众感觉真无公平。
别的地方有，我们这边没有啊，那就会变成差别待遇啊。为什么同一个台湾为什么有分这么多的政策不一样？台中市区交通月票会当坐捷运公车和公共铁马，高雄市区交通月票除了这3项，还包括台铁和渡船。台中市长卢秀燕就批评中央当初公布市区补助方案，无包括台铁公路客运，若是交通部要安尼唔重视中部，那礼拜四的行政议会卢秀燕要上报来反映。不过高雄市长陈其迈表示，一切拢有照交通部的补助作业要点来提出符合地方需求的月票方案。我希望中央要一致标准补助，不能只优待南部、优待北部，却跳过台中。希望中央也把台铁纳入我们299的补助方案里面。根据交通部在3月9号所公布的相关的补助要点来规划。我们也尊重台中市政府他们的一个规划的一个方向但是我们高雄有我们属于我们高雄自己的一个做法。交通部公路总局表示，所有月票方案拢是地方政府根据当地的交通习惯，也有地方财政家己提案的，中央并无限制多一种交通工具。都市内的月票或者城际内的月票都可以依照地方政府所需要的运具，都可以在规划里面。所以并没有限制台铁或怎么样不行，这样我们尊重地方政府的规划。公路总局强调，定案进前会召开专家会议，提供地方政府建议。有民众讲，北中南的月票金额也有适用的交通工具拢无同款，建议全国统一，莫创甲这么复杂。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检方侦办假电视执照的申请案，虽然地检署有甲当时的董事长裴伟列做立案侦办 ，NCC 的主委陈耀雄即马嘛红转做涉案的被告。陈耀雄今仔日去立法院备询，直到互调查的立委问到这件代志。假电视伫去年初摕到 NCC 最近10年来发的头一张新闻执照。外界咧传讲，伊的背后有政治力量来介入，因为董事长一直咧换，来引起各界咧谣言。立委来接到检举的人的录音档，谣言讲，假电视的创办人裴伟，伊透过府院高层来甲这个 NCC 的主委陈耀祥施压，所以来引起甲规个抢滚。检调查了没？检调基本上来讲，如果是刑案的部分来讲的话，刚才委员这几天的新闻报道也有报备刑案也好，包括刑案案件来，好像在士林地检或是台北地检这边，他们都有在调查中。所以主委是说 ，NCC 主委陈耀祥15到立法院备询，受到立委来追问。因为检方侦办假电视的这个案件，陈耀祥涉案这部分，从移转到管辖的北检，甲列做他日案，独这罪来被告。你被列为被告，而且是涉及贪污治罪条例的渎职哦，那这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件事情哦。基本上来讲，我们是依法处理这个可能应该有人去检举或者什么样的因素了哈，到底这个是他是还是真正？就目前来讲，我们并没有接受任何的相关的讯息。因那裴伟涉案的部分，事件甲列做他日案被告。前假电视的董事长陈建平伊谣言讲，假电视非法交易，已经甲这个北检来告发裴伟涉嫌违反公司法这部分，检方会来刷理甲侦办。记者综合报道。针对代替公司化，交通部长王国材今日表示，公司的董事会6月份会组成。交通部即马嘛已经开始咧思考董事长甲总经理的人选，因为代替即马嘛有提出优退优利的方案，敢袂出现坐劳工去申请欠人。交通部是表示，代替是讲应该是卖，也毋过工会讲哪会卖？第一线即马就真欠卡手。年初要出现新正火车要停驶的声音，迄当阵代替企业工会批评交通部对代替公司化做法无充分协商。经过几个月以来劳资的沟通，企业工会态度有较软软。交通部嘛表示，15个做法大体也是有共识，敢若剩政府负担债务的部分爱讨论。接落来，代替董事会会伫6月份成立。最近已经在想这些董事会的名单还有包括董事长、总经理等等的最近已经开始在想这些课题了那我期待说，除了他现在会有3位劳工董事以外那其他也有各单位的代表明年1月份，国营代替公司挂牌进度无改变。也若代替顶一日公布比法令较好的退休甲离职的条件，也就是优退甲优离的方案内底，确定明年1月份优退优离，会当领6个月加1个月。
也若2月会当领6个月，了后每个月减少，7月份了后就袂阁有优退有利的方案。交通部表示，代替内部评估过，袂因为安尼就有规旁21个人。不过，代替产业工会讲，为今年开始，代替已经有届龄退休的一批人。即马第一线的人力真严，现在有到月底班表还阁排袂出来情形，连请假嘛真困难。我们就是觉得，像你邮政跟中华电信还有那个港务局的薪资水准，都是起薪大概都在4万出头嘛。那台铁现在明显就是在3万3左右，你很难说这个薪资水准会吸引人家进来嘛。产业工会呼吁，代替就要转型做国营公司，交通部应该重视代替薪水低的问题，组长即时开始加发留在津贴，而且提悬新进人员的薪水，来吸新的人加入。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十国银行倒去，敢会影响咱台湾？财政部长今仔日伫立法院是表示，对咱台湾的影响较细，无系统性的风险，而且目前咱股市内底有国安基金在护盘，民众会当安心。今年会发鼓励举手，会发鼓励的，都会发吗？八大公股行库董事长徛几排，全部表态今年会发鼓励，不过也讲前提就是会比去年发较少。徛在上头前的财政部长曾翠云不持正面看台，包含被问到美国十国银行倒去的风波是不是影响台湾，伊也讲对台湾的冲击较细。央行以及我们的机管会也都说明，这个不会形成一个系统性的一个风险。那在台股的部分，因为跟美股有相当的一个连结，哈，这2天当然有一些动荡，不过我们相信投资人应该会有信心。连续国际金融连锁效应引起投资人不安，伊喊声投资人要有信心，因为国内银行甲公股行库对倒去的3大银行风险是非常低。如果真的发生，你认为政府有没有能力解决？如果真的发生，因为其实金管会对我们的金融事业是这高度的一个监管。那如果真的很不幸发生，我相信政府是可以有能力处理，至少来确保这样的远在这个美国矽谷的银行倒闭不会影响到台湾的其他的银行。我们公股行库对于这3家银行的曝险，事实上只有台币153万，所以基本上是极低的。国安基金为去年进场护盘，到即马已经有245天。朝野地区拢问到什么时阵会退场，曾翠云回应：4月例会会讨论，看国际情势甲美国升利息的步调来做决定。而且强调，目前只有动用公民型事业股份融资，并无动用4大基金。民众退休金就安尼了钱是错误的讲法。记者综合报道。即马疫情转好，高雄2月中开始陆续都有咧办大型的演唱会，亲像即个8、6礼拜，阁有韩国的女子团体 BLACKPINK 会来咱台湾开演唱会。即马就黄牛在面册顶头卖票，介绍是有关2杯至4杯，警方已经抓到人以上发办。毛边仔饭店想要趁机会塔关价，嘛已经互观光局依法处罚。警方到民众徛过问话，因为因接到检举，这民众伫面册卖韩国团体 BLACKPINK 即个8、6礼拜高雄演唱会黄牛票，上抢的1区到2区，票价8800，当手爱卖3万6，第A 区5800的票，并杯卖1万2，介绍起大约2杯到4杯，警方才就通报以社违法将人移送。因为它这些票是属于非自用的部分，而且它又是来贩售图利，所以它可以，如果我们移送到地方法院的简易庭裁处的话，它可以裁处到3日以下的拘留及18000元以下的罚款。疫情缓和了，5月天顶国内外歌手接续伫高雄办演唱会，毋但饭店、餐厅把握商机，黄牛票嘛出现，而且趁机会起价，毋但黄牛。观光局甲消保官稽查旅馆的时阵，嘛发现有4间旅馆趁机会有关房价，有旅馆被查房价5000块，实际价小刷有到6000，各旅馆原价6000几块，实际价小刷有到1万几块，将近1倍，会依法裁处。那我们也依照这个集聚来做一些罚款，好，那所有的目的就是希望这些比较要趁机哄抬的业者，他自己有所节制。高雄这月嘛，甲3月底阿妹演唱会主办单位合作，推出限定的一卡通，模样就亲像阿妹专用的麦克的缩小版，非常的古锥。2月到4月接续举办的演唱会嘛，预计会使替高捷搁一摆冲关运量带来坐车的人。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
新北市沙丁堡伫昨下晡发生车祸，是一个5岁的查甫囡仔咧路边耍的时，雄雄撞过大路，互一台奥多摆去弄着，着伤送病院，加载无大碍。啊，那囡仔妈妈是讲，伊是带囡仔出门去散步，无斟酌无细致，才互囡仔撞去大路。查某囡仔坐伫路边，家己一个佚佗，一个起身冲向车道，互机车弄着。嘣一声，查甫囡仔倒伫涂骹，练几啊练，身躯真侪所在刺伤，技术向前才看详细，好甲再送医，无啥物要紧。小孩子在这边跑，爱妈妈的当阳。对啊，一个对等啦，一个就跑来跑去。车子要转弯哈，慢慢他会去追，要去开车子。机车车卡明显不顺，车祸事故发生伫新北市沙丁堡。附近店头讲，常常看到生外查甫囝伫巷仔底内底佚佗。伊的妈妈表示，10时下晡4点外，带5岁查甫囡仔伫三民街徛街附近散步，无注意到囡仔冲向车路，甲36岁姓钱的技术相撞。骑士前男无受伤，酒测直零，行经事故地点时，与从路边冲出之梧桐发生碰撞。事故原因要搁调查清楚，社会局也要调查妈妈是毋是予囡仔家己一个伫外口佚佗。未满6岁的幼儿身边一定都要有家长监护人以及适当照顾之人来照顾。如果这个孩子是自己在这个家里的外面游玩的话呢，会这个违反我们的儿少福利与权益保障法。孩子年幼，他对很多事物的认知就不像我们大人，甚至他遇到事件发生的时候，根本他没有办法应变。为交通部统计来看，过去5年，全国12岁以下囡仔交通死伤人数有46206人。监管基金会提醒囡仔家己一个是真危险，家长是袂当放轻松。记者综合报道。那另外最近有民众驶台61线落袂了交流道了后，驶到台17线，拄到一台沙石仔车竟然驶倒向。过无偌久，佫看到另外一台大车嘛是安尼。民众是批评讲，这大架车拢无守规矩，有够危险。警方知影了后，是表示会去加强处理。13透早7点外，一个民众驶车为西滨台61线袂了落交流道，伫台17线拄到一台沙石仔车驶倒头向，佮驶向头前无偌远，煞佮拄到一台大货车嘛是驶倒头向，那像拢是为着方便全违规。对骑车较危险啊！啊，你捌拄过？你家己捌拄过无？捌啦。捌拄过几届？我拄过2-3摆啊，拢嘛嘛是当咧学过，大台较赢，小台较输啊。哦，迄学过啊，迄学过安尼呀？啊，无咱会惊呢，老岁人会惊的。当地正случ上看到沙石仔车驶倒头向，民众表示，伫即个路段是接拄到即款情形，敢若会当先甲车挡伫边仔小闪，互大车先过。那云林大西分局表示，目前已经根据相关的资料，处理违规的大货车。在台17线麦寮乡桥头路段逆向行驶，本分局获知后，依相关施政就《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45条予以举发。15透早，佮来到即个路段，嘛有看到民众骑奥多摆驶倒头向，大只车就驶伫边仔，实在真危险。警方表示，会佮加强处理佮宣导，嘛呼吁民众骑车、驶车拢爱遵守相关的规定，避免发生交通事故。记者王伟雄云林报道。国际新闻，咱来关心专门服务矽谷科技新创公司的矽谷银行宣布倒档，引起科技业拢真惊吓。并且母公司 Meta 14就宣布，因要佮甲1万的员工洗头路，要减少人事成本。公司裁员，也个 Meta 股票绩效颠倒是起6%。专家就表示，科技业减少支出，看起来即马才是投资人想要爱的结果。让4个月，面车母公司 Meta 14个再传出讲要来裁员1万人，要来提高效率，并且减少开支。消息一日出来，伊的股价个随起6%，嘛正做头一个来进行第2轮裁员的科技大跳。So now we're seeing cost cuts across the valley for the first time since 2009. It's not just Meta, you're seeing it from Microsoft, Amazon, and others. And I think it's really the sign of just a softening environment where tech no longer is immune to a macro environment.
受到经济末期的影响，大型科技公司最近拢咧裁员。Meta 讲，2023年会整做效率之年，会来甲写起890亿至950亿美金一卡刀。去年11月已经裁员超过11000人，估计讲还佫会停止原本要来应招的5000个职缺，并且会取消非优先的项目。促进效率，达到中间管理阶层的拍平化。High cash burns, higher interest rates, it's causing cracks in the system, froths coming out, and that's ultimately why they collapse. It's a new meta, and that's also why the stock has had a massive move from the bottom, because you finally have a pilot on the plane cutting costs. 美金刷咧升巴打击通膨，嘛影响到就业市场。有真侪美国嘅企业大量来裁员，而且唔但有即个科技业，还佫有包含银行业，亲像高盛甲摩根士丹利。而且 Meta 还佫最近来投入数十亿美金来建立元宇宙的设施，正做发展 AI 的基础。因正想要来攀登后疫情时代，而且因为电商需求下所找落去的所谓广告收入，相关的部门伫咧去年就了137亿的美金，敢若会当回到原点做改善开支甲效率，来重建投资者的信心。公司新闻牛眼编译。美国伫昨昏对外表示，俄罗斯战斗机伫乌海天顶，甲美国嘅无人机拍落来，批评俄罗斯已经公然违反国际法。若俄罗斯是背回讲，是即只无人机动作角度伤过大，路尾呢家己摔落海的。即马两边嘅讲法无同，若即件代志，恐惊嘛，互美国甲俄罗斯关系更加紧张。美国欧洲宣布声明，两架俄罗斯 Su-27战斗机甲一架伫乌海国际空域飞行的美国 MQ-9无人侦察机内容，我国大厦谴责我方行为无安全、无专业、欠考虑。One of the Russian Su-27 aircraft struck the propeller of the MQ-9, causing U.S. forces to have to bring the MQ-9 down in international waters. Several times before the collision, the Su-27s dumped fuel on and flew in front of the MQ-9. 俄罗斯国防部声明，发现美国无人侦察机伫克里米亚半岛附近乌海朝向俄国边界飞，应答器个关起来。俄军为识别入侵者派出战斗机，因为角度伤过大 ，MQ-9进入回导型飞行失去关度，搁落落海。俄罗斯战斗机无用武器，也无接触到。美国国务院召见俄罗斯驻美大使，表达抗议甲关切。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科比表示，美国总统拜登已经接到报告，虽然过去这种哪吒并不罕见，不过这摆情形特殊。乌海是公海，美国继续执行相关任务，维护这地区国家安全利益。If the message is that they want to deter or dissuade us from flying and operating in international airspace over the Black Sea, then that message will fail. Because that is not going to happen. 莫斯科前一摆对美国伫克里米亚半岛附近空域活动表示关切，克里姆林宫指控美方甲朋友共用武器予乌克兰，其实就是涉及这场冲突当中，两国已经因为俄乌战争歹看边这代志，恐惊互紧张的关系搁提悬。公司新闻黄文玲评论。镜头搁倒来咱国内来关心偏乌县国民党籍议长刘丹昭玲，去年底完成议长的6连霸。不过最近，伊是互检举涉嫌收乌税，不法所得超过100万。偏乌的地方法院伫昨裁定议长甲伊的秘书拢收押禁见。南马经一间去考诊所细孙的头家娘是以20万交保。去年底伫议会准备宣誓就职的画面，还佫伫咧偏乌县国民党籍议长刘丹昭玲最近所互人检举涉嫌收乌税钱，关税县府临时政员人事案甲提定违建变拆图等，不法所得超过100万。偏乌地方法院昨暗时裁定，刘丹昭玲甲其后秘书陈小美羁押禁见，马经一间去考诊所头家娘孙春梅20万交保。罪嫌重大，且有事实足认议长以及诚信被告有逃亡或勾串灭证之疑虑，故裁定羁押禁见。至于孙姓被告，则认尚无羁押之必要，故裁定拒保新台币20万元，并限制出境出海。偏乌地检署甲廉政署13大动作搜查县府相关涉案局处，佮传唤刘丹昭玲等被告甲证人15人，检方大动作定下偏乌政坛。因为刘丹昭玲为25岁投入偏乌县议会选举创造连胜，唔怕落选的记录，各当选6届议会议长，面对议长涉贪，县长陈光福无愿意加讲。
我们尊重填票，尊重填票。好，谢谢。为派出所长手内接过强会红本去年9合一大选顺利连任的老陈昭宁甲先生两个人伫配合政商界有一定的地位。如今正做去年9合一大选以来，第一回涉案遭受阿伯局长也为未来配合政大走向带着变数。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凤山某一间国校的外口，顶日仔学校门口出现一个穿插真奇怪的查甫人，伊是穿水个红仔衫，伫学校边仔乱扫。警卫去问讲你要创啥，伊无应，赶紧离开。学校就报警察，警方尾也有找到人，发现讲伊是学生囡仔家长，若本身是表演艺术者，是穿水个红仔衫，感觉真古锥，才会想讲要穿去互囡仔看，想袂到引起误会。13号下晡穿着4卡衫的男子出现伫学校通学步道边啊，沿着学校外墙行，佮挂着提神的饮料，奇怪的行为引起其他家长的关心，通报学校。警卫第一时间捉到这个男子，问伊的身份，伊无回应，干那离开。烦恼有状况，警卫也确认对方已经离开了后，嘛同步来巡视学校内底。有家长很机警的，然后看到这个青蛙张人士出现，马上来通报我们学校。当事人他是在我们的通学步道，学校外围的通学步道，好做一个散步的一个部分。男子的行为，社区的居民嘛真烦恼，里长赶紧通报派出所，警方巡线找到男子，才知影这是误会。原来伊是表演艺术的工作者，当天有表演的活动，事先来试穿这领4卡衫。因为厝住伫学校附近，囡仔嘛读这间国小，才想要穿这束衫来互伊欢喜，无其他的恶意。当日正在试穿工作服时，有朋友要拿饮料给他，校约站附近后面，不来不及将表演服装脱下，便前往赴约。学校讲，男主伫14号当天就亲身到学校来解说，讲真正是误会。学校嘛已经透过通讯软体，甲全校的师生说明，请大家免烦恼。而且甲这名男主讲，若真正想要互囡仔会当欢喜，未来会当伫校庆也是有其他活动的时阵，透过学校的邀请来学校表演。记者王刘婷、陈显坤报道。在镜头来南方澳的第一拍卖戏市场才启用过外月，即马是传出争议。大商是怨叹讲租金伤贵啊！若即马阁有渔民咧怨叹讲，因的渔船咧落货，毋过拢爱奉收清洁费甲管理费。伊嘛讲进前拢毋免，感觉无合理。南澳澳第一拍卖鱼市啊开幕了后，有袂少渔民拢会甲船休伫咧市场边啊，甲鱼啊落落来。毋过经营鱼市场的渔会，却甲遮个社会渔民收管理费甲清洁费，引起渔民的不满。你当初人遐好趁食吗？即摆渔业资源遐好吗？对无？啊你逐项拢要来收钱，你都规期你做饭店就好啊，迄都上好趁啊。渔民认为讲，养过伫咧南陵鱼市啊，渔船啊挖靠来社会，从到搭毋捌收过清洁费甲管理费。第一拍卖鱼市场煞会收费，毛渔民认为讲，市场并无甲遮渔民斗相共处理渔费，上落货拢会家己搬，甲渔民收费实在是无合理。我你也无处理，伊是要甲咱收什么钱？无拍卖，嘛无照咱拍卖啊，嘛无照咱处理鱼啊。南澳澳第一拍卖鱼市场开幕到搭，营运1个多月，一直有争议。真正是去用讲市场内底的单为租金伤贵，即嘛渔船啊休伫边仔社会，阁出现收费的争议。根据第一拍卖鱼市场作业管理规章，渔民去市场社会是照渔获量来收管理费甲清洁费。咱阁一寡这个基础设施，咱嘛爱做，过来就是咱码头的清洁，过咱这个码头维护，这拢是爱费用啦。其实咱即嘛收的费用根本就是入不敷出，根本就无够。苏澳区渔会讲，市场经营爱考虑收入甲支出的平衡，清洁甲基础设施拢是成本。伫使用者付费的情形之下，才会收管理费甲清洁费，而且收者的费用真正拢有甲渔民沟通过，嘛继续甲渔民沟通甲协调。记者综合报道。环保署伫2月初1日时有告讲，要修正固定污染源的空污费率，要提悬4种主要污染物的空污费用，嘛针对每一季排放250吨以上的大户，要制定新的收费标准。不过环保团体是认为讲，起的伤少啊，而且这是治标无治本。还记得过去其实曾经有个口号叫做"脱口罩找蓝天"哈。
那我们今天其实是要脱口罩哈，戴黑口罩哈。换黑色的翠暗对环保署2月初1、2号修正的固定污染源空污费率表达不满。环保团体指出，因这几年来一直呼吁中央空污费收过俗，虽然今年总算有要调整，但是以硫氧化物甲氮氧化物来讲，调整收少，真好引导业者装空污防治设备。氮氧化物、硫氧化物，对不起，调个2块。最多调个4块钱，这是佛心价吗？还是什么？硫氧化物、氮氧化物都是 PM2.5 的前驱物，但是氮氧化物它又是臭氧的前驱物。另外，环保署针对每一季的排放量超过250吨的空气污染大户，定出新的收费标准。环保团体肯定这个做法，但是批评250吨的标准太过悬，认为要降到100吨。那你不把它降下来的话，你这次的这个调幅又这么低。 其实坦白说，我们就是很怀疑它会有什么成效。环保署指出，250吨的方案是针对排放量占0.5%的大户规范，因大概占台湾整体空污排放的60%。针对起价收过少的集期，环保署解说，因为硫氧化物甲氮氧化物会成做粒状污染物，2018年就已经针对粒状污染物处理。费率的平均大概在30块到40块。 每公斤，你原先的那个氮氧化物跟硫氧化物的费率，大概是它的3到4倍。环保署表示，改善空气污染需要以经济工具、行政管制手段等等，这种手段做定改善。排放标准的修改工作也正在进行，嘛会看现主时空气污染的情形，随时改善。记者郭明条随台北报道。 那伫台南龙桥遐，龙桥工业区原本是要起掩埋场，也毋过因为土地有牵涉自然地质保护区，伫2021年的时，即马已经停工哈。立委陈椒华和环保团体也有学者今日专工开记者会，因此要求主管机关要主动撤销开发，唔好让业者阁有上诉的机会。 台南林家工业区原本规划要予后兴企业起掩埋场，不过因为其中有2.66公顷的土地属于自然林间地景保护范围，所以伫2021年，予政府要求停工。环保团体提出质疑，认为主管机关应该直接执行废止权，主动撤销开发案，无应该予业者搁再有上诉的机会。这个地方地址非常的不稳定，盖掩埋场根本就是一个错误的选址，难以用 工程的力量去抵挡地质的移动。所有私办的水土保持工程、公家的水土保持工程，全部都垮了。地调所的资料告诉我们什么？每年台升2公分，全台湾第2名。 立委陈椒华联合环保团体学者甲律师，伫15要求环保署以维护公共利益的理由，直接对源头禁止所有的开发。不过环保署强调爱照流程行，目前有心采发业者，而且要求因提出环境阴影的对策。就针对这件事情，是有针对欧星公司去开了一张罚单，150万元的一个罚单，再重新请他 依照我们要求，针对对环境所造成的不良影响的这一块，要去重新提出来对策。所以现况而言，其实它并没有办法开发。如果它未来要开发的话，它一定要先办过环评的变更之后，它才有办法做后续的一个事项。环保署表示，受到破坏的环境必须爱先恢复，业者若要重新施工，会照程序严格审查。记者麦上英、曾俊佑台北报道。 台南山上冰的外叶家家有饲鸡，饲放山鸡饲30多档啊，是品质真好，嘛真趁钱。虽望即马逐项拢得起，原物料起，饲料嘛起，也毋过因也是决定无要起价。一只土鸡啊，健康又够用，若食饲料也阁会食菜色。这其实是伫咧台南市山上区的明德外叶家家，即寡来自畜产市验所进过的土鸡啊。 食食有较澎湃，也阁会当去散步，若肉会较质嘛较健康，而且防疫嘛真功夫，所以即寡明德土鸡啊，真受到市场欢迎。佮再加上会当提供予收养人有膝头通好做，实在1兼2顾。这个养殖啦哈，还有技术的指导哈，我们都希望让收养人能够培养他们一个勤劳的习惯哈，然后也透过这个养殖的一个成功哈，那提高他们的自信心。 因为明德外一家所在真宽，真适合饲土鸡啊！一档的产量有3万只，产值有上千万。虽然最近原物料一直在起价，不过家家这边是坚持不爱对得起。自己养殖啦哈，那加上
我们也考量到整个社会的物价一个波动的一个因素哈，那所以我们目前尽量在成本的控制底下我们最近推出的黄金鸡我们是没有涨价。一只鸡仔饲到2斤半至3斤半，就会掠去卖，而且还有推出鸡精等等的产品。针对最近禽流感的疫情，感觉这边表示，因有一套标准的防护措施，包括定期消毒，也有兽医定期去巡视，而且嘛无像鸡条饲到遐尔客，较袂烧话。不过嘛是会继续来坚持防疫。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县肺癌的发生率逐年拢在增加，若肺癌的初期有可能会烧声，治疗了后嘛可能会出现造成烧声，会影响患者的生活品质。过去台东的民众要治疗，拢爱专工走去花莲，无就爱走去高雄。也毋过即马，伫台东的马街病院嘛会当治疗。伫台东县一个医小姐，因为头壳生瘤得到声大的神经，规年拢烧声，甲人沟通有困难。后来伫台东马街病院接受引进的局部麻醉、声大助葡萄酸的技术，一礼拜了后声音恢复正常。我倒去病院用内视镜来检查，声大嘛正常的运作，互医小姐会当欢喜唱歌。想要一直表达，可是只要人家一句说你讲什么我听不懂，哦，你知道我那个内心就是很受伤。玻尿酸的治疗，不然让我重生。台东马街病院表示，国内早就有声大注射的技术，不过因为患者都爱规分数麻醉是真无利便，而且台东的民众爱去到外县市才有法度接受这款的治疗。去年引进局部麻醉、声大注射新的技术，患者会当唔免再走去到外县市做治疗，尤其是对当年数量愈来愈多得到肺癌去影响到声大的患者，会当大幅度减少治疗的时间，改善甲人沟通的生活品质。很多癌症，他们一开始不见得是接受过治疗之后术后的这些并发症造成声带麻痹有可能是一开始它初期的症状就是肿瘤压迫到神经。台东马街病院表示，局部麻醉注射声大的治疗，目前健保有给付，而且伫咧新冠肺炎了后，有文献记录，去互病毒侵害声大神经，造成长期烧声的情形，麦当透过这款的治疗，互患者重新恢复原本的声音。记者综合报道。南口的中间病院是咱全台湾上届趁钱的病院，这是卫福部的健保署公布110年全台湾225间病院的财务报告。上届趁钱的病院前5名，中间体系就占2名。南口的中间连续6档是排第1，今年是趁34亿。若上届了钱的病院是109年才拄成立的新北市土城病院，今年了4亿外。健保署公布上新全台病院财务统计，110年领健保费2亿以上有225间院所，其中上趁钱病院依然是南口中间，整体趁34.79亿，已经连续2年第1名。第2是高雄中间，中国医药大学附设病院，甲第1摆进入前5名生大附医甲期待病院。林口长庚跟高雄长庚因为大家知道它的非医务的部分，其实大笔的来源是来自于股票，所以它的股票只要当年收入比较多的话，其实它的整体的结余就会比较多。健保署表示，受疫情影响，有14间院所无趁钱。上了钱的病院是109年才成立的新北市土城病院，总用了4.78亿。第2是台大检医中心、麻豆新楼病院、家居中间、甲婚林中间。医院的本业的获利，其实受到点值的影响，以及健保总额预算的一个影响下，事实上获利状况可以说是每况愈下的。医院结余的流向追踪，是不是有在劳动以及医疗环境做了改善，其实才是全民最关心的部分。健保署表示，这摆符合公开财务院所，除了医学中心甲区域病院以外，也阁有3间基层诊所，分别是远东、苏田甲安心。唯一一间医师检验所是台中市的林泉医师检验所。记者综合报道。ChatGPT 即马伫全世界是真红阁真抢，咱国科会的主委吴正中伫1月中的时候宣布，咱台湾嘛要推出台湾版的 ChatGPT。早起伊伫立法院时，伊就表示，内部已经开会开真侪届啊，按算是伫年底会开发建立台湾版对话引进的模型。
ChatGPT 引起全球轰动，咱国科会主委吴振中嘛表示 ，OpenAI 进步甲遮尔紧，大家拢踩一条。面对全球 AI 设备的竞赛，咱台湾嘛应该发展出家己的 ChatGPT。我们要发展一个生成对话的引擎，让国内的这个好，那这个计划启动了吗？一个人启动，那预计要到什么时候可以完成？我希望年底，希望年底。吴振中表示，按算年底就当做出对话应用的模型。不过对比微软公司，共差不多3000亿台票来打造，国科会一档的预算干那1327亿，而且 ChatGPT 是用1万台 GPU 多型处理器，不过台湾的超级电脑干那2048台。我们的运算的能力。量能足不足够撑起台湾的 ChatGPT？所以，我们如果先 focus 在某一个应用，然后呢，把这个 infrastructure 先建立起来，应该是有机会。我们的目标在哪里？因为我不希望只是变成政府大内宣的工具。应该不会。吴振中表示，今麦也搁咧评估需要偌济预算甲硬体，不过嘛当动用跨部会属的科发基金预算，而且嘛甲民间来合作，再搁甲国际来直接。按算头先要专注伫咧某一个领域，未来嘛希望会当发展到全面来应用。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天气变化3款，同齐来关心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0度，上悬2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20度，上悬有27度。南部的温度上低是22度，若上悬有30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是26度。外岛的温度上低16度，上悬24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柯兴竹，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